今天这个来为你们介绍这一把是台湾伟钢WG 所制造生产的左轮708它型号为708左轮2.5寸2.5寸这是 CO2 的版本CO2 的版本。那 CO2 填装是在这个地方这样往外拨开这个如果你往外拨一下这个盖子就可以整个拿下来这个没有必要啦如果杰哥会这样子示范，就是因为如果不小心用力过猛拔出来杰哥顺便教你们如何再装回这边有一个沟槽这边也有沟槽，这个凸点两边有个凸点稍微卡进去有没有？然后这个时候就可以这边也有沟槽，那它也是对准这下方的沟槽然后就这样滑进去然后这样拔出来它的是靠这个卡扣卡住了卡扣卡住，所以在把这个握把片拔出的时候会稍微费一点点力啦一点点力来，然后这个 CO2 瓶钢瓶这是杰哥只是做示范啦这个已经使用过的钢瓶只是在做装钢瓶的示范这个装上去的时候是这样斜的斜的进去那这个地方如果下不去，就是表示这个尾部的顶螺这个算是一个螺丝顶螺啦它锁进去的时候，它会将CO2 瓶往上顶，然后将这个刺破嘴穿刺破然后这里面的气体就会到这个气室里面那你激发的时候，它就会有气往前推动的 BB 弹，BB 弹就会往前打出所以这个的关系就是这样。好，来我们来做示范了这个就是这个顶螺在前面的，来放进去那逆时钟方向，逆时钟方向，逆时钟方向，有没有下去了？这个推到一个定点的时候，它就会下去了。好，来，然后再往前锁，然后往前锁的时候，你会发现它会有一个顶到的那种感觉，这边就突然间会变紧，就表示顶到了。那当顶到的时候，你就要做好准备，大概转一圈，一圈，大概转一圈，或者是半圈，1圈至半圈，它就会刺破嘴，就刺破。那在刺破的时候，它会听到刺的声音，那时候就是已经刺破了，那快速要快速，那小心不要刮到手了，不要刮到手了，这里，这样下去的时候有时候会刮到手，这个地方都要特别小心，然后就这样，这个部分就好了。那现在以下要讲的要特别注意，当你不玩的时候，这个 CO2 瓶一定要取出，取出，不管有没有气，这 CO2 瓶一定要取出，当你不玩了，确定不玩了，这 CO2 瓶一定要取出。为什么要取出呢？这拿不出来，拿不出来的时候，这个后面这边顶一下，后面这边顶一下，这边顶一下，为什么要取出？因为你这样加压后面加压顶住，它顶住的是里面有一个绿色欧环，有没有看到这个绿色欧环？当这个绿色欧环长期被这样顶压，会造成这个欧环长期顶压，然后你看杰哥的手指头，有没有？就是像这样会变形会变形。那当我们的手再压一下就变形了。那如果这欧环长期顶压，大概1天。或者是1个礼拜1个月，当你再拿起来的时候，它这个会严重变形这个欧环会严重变形。那当你在下一个 CO2 瓶下去的时候，它不一定会对准原本那个痕迹所以导致下去的时候这边就开始会漏气这里这个部分就会开始会漏气所以特别注意只要不玩 CO2 瓶一定要取下CO2 瓶一定要取下。那当然啦，气体的东西都是怕高温当你刺破嘴一刺破，完全要避免在高温下这钢瓶在高温下当然是比较没什么问题那当然高温也不要太过于高温啦大概在30-40度啦30-40度都还 OK 啦30-40度还 OK 可是就是不要在特别高温底下高温底下那这个部分就这样如果要让你的枪玩得更久
这个部分一定要特别去注意。这个 CO2 品的部分我们就讲到这里哈。然后再来这个是要锁进去一点，因为如果完全放开，这边会卡住啊。那我们锁进去一点了哈。好，这样好。那这个转轮如何拿出呢？哈，这边有一个开关，往右拨哦，最右边哦，就是保险哦，中间哦，中间哦，这激发啊，它可以这样啊，上膛激发，也可以直接这样激发啊，然后再往左哦，再往左哦，转轮就可以取出。啊，转轮取出啊，就是用手指头辅助一下，啊，这样压着，啊，辅助一下。那当然新枪来的时候，这个地方会很卡哦，这是正常的哈。那当然要出力一点哈，啊，要出力一点，好，然后这个转轮就这样哈，可以旋转，啊，那弹壳哈可以取下，这弹壳可以取下。啊，这是原枪附赠的弹壳啦，哈，原枪附赠的弹壳。哦，头这边是塑胶的，然后后面这边很像是铝的，还是应该是铝的啦，铝的电镀的啊，亚铅呐，铝的电镀的，啊，就是拿起来不是很重，啊，头是塑胶的，啊，那填装 BB 弹哈，它填装 BB 弹是从这个地方，啊，装入，啊，从前面装入。那填装 BB 弹有2种方式，一种就是这样填装，啊，另外一种就是将 BB 弹拿出，然后就这样，啊，好这样，好这样，好吧，不管你用哪个方式，最终还是要压一下，哦，压一下，确定 BB 弹有完全进入，好，有完全进入，啊，不管你用哪种方式哈，最终还是都要压一下，好，确认一下，啊，这个 BB 弹哈就全部装入了。那当装入的时候，它还有一种这个叫做填弹器啊，填弹器，快速填弹器啊，这放着啊，放着，放着，好放着啊，这快速填弹器啊，多买几个啊，在使用上很方便啊。当这样全部放着之后，这个地方往前右边旋转，好就卡住了，好就卡住了，好，然后再来弹轮拿出的时候。放入，好放入啊，从这边一顶，好这个地方一顶，这边一顶，好，啊弹壳就会滑落，然后就可以这样射击，好就可以这样射击，好，那当然啦，这个再演示一下哈，这个的部分啦哈，这个的部分，好这个就这样哈，这样装入的时候。哦，再做一个更详细的介绍了哈。这装入的时候是这样，好，当你如果没有这样往前旋转哈，加压旋转，它就会这样很容易就掉下来了，因为它里面哈是一个沟槽啊。当你旋转的时候有没有？啊有没有？啊，它就会卡住在这里，好，这个钩点哈，这个盾点啊，所以装进去的时候啊，弹壳装进去的时候。就是一定要哦旋转一下啊，这样按压旋转啊，这样就可以了啊。然后你只要后面一顶，好，这边有顶住哈，这中间这个有顶住，这样一顶它就松掉了啊。它的原理就这样，一顶就松掉了，有没有？啊，再示范一次啊，在这边好，滑到这里，这样一顶。啊，这样一顶啊，啊就松掉了啊，就松掉了。这个就是这个填弹器的功能了哈。那再来，我们还有在另外贩售哈，贩售这种哦全铜的哦全铜的弹壳哦，这个精致度更好，这精致度更好哦。这前后都是铜制的哈，这是铜制的啊，那跟原厂的比起来，精致度差很多啊，很漂亮。很精致，那它还有一个很特别的，它 BB 弹是往后面塞，往后面塞，往后面塞跟前面塞最大的差异就是它多了这一节的加速度，弹道稳定，弹道稳定的
的效果哈，应该是说弹道稳定的效果啦。加速这个不敢讲，但是一定会有弹道稳定的效果，因为它 BB 弹从这边气体从这边进入的时候，开始 BB 弹在这一个管内开始行进哦，这当然绝对会有弹道稳定的效果哦，它一样啦哈。那状况还是一样哈，这一次哈，杰哥就不用填弹器，直接用手这样装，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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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这样就可以了，啊，一样，啊，一样的道理了哈，然后一样，啊，这样倒出来，啊，那这个部分哈，杰哥都介绍好了哈，那再来哈。你购买的时候，它里面还有附赠一个这个小鱼骨片啊，这原枪哈，原枪购买的时候附赠一个小鱼骨片，这小鱼骨片哈，它是装在这里的，装在这里的，怎么装呢？来，杰哥教你们了哈。首先这边有一个插销啊，这边有一个插销啊，这边有一个插销哈，这个插销，这个插销哈，把它打出来哈，把它打出来，好，把它打出来，然后在打这个插销的时候，要选择适当的冲子，冲子大小要注意。那当然，它在打的时候，打到这里就可以了，打到这里就可以了啊。这插销打到这里，就打不下去了，就不要再打了。好，这插销就出来这边啊。至于为什么不要打，等一下杰哥会告诉你哈。然后就可以拿一个夹子把这个插销夹出来，夹出来。然后这边还有一个是一致的，一致的工具，这个一致螺丝，一致螺丝拆除，然后这个后罩门就可以取下，后罩门取下，取下罩门注意这边有一条弹簧，这边有一条弹簧，然后这个时候这个轨道，轨道就往前推，往前推，就这样顺着这边往前推。那这边有一个几米螺丝，这个是在逼紧的锁紧之后，锁紧之后它就不会摇晃，就不会摇晃，就不会摇晃。那这个时候再装入，装入的时候这弹簧，杰哥解释一下为什么刚刚不要打到底，因为这一个的尺寸，这个的尺寸，这个的尺寸。比较大这个孔的尺寸比较大，当然是绝对可以贯穿的绝对可以贯穿有没有？绝对是可以贯穿。可是重点是这个部分的孔比较小，是没办法贯穿的，是没办法贯穿的。所以当你打到这个地方的时候，就会被这里卡住、顶住。如果你再硬打，有可能这个就是不是有可能，这绝对会被你打坏所以只要你打进去的时候，稍微有阻力就不要再加压了就不要再打了就不要再打了就不要再打了然后再来就是靠这样跑出来一点点的状况，然后拿这个夹子这样转把它戳出来就是这样要切记不要硬打不要硬打然后我们现在把它装回这弹簧这弹簧，然后这个这边有一个圆孔对准这个弹簧。然后就这样下压，然后这个螺丝锁上，直接锁到底，这个是在调整这个后罩门上下的，直接锁到底，直接锁到底直接锁到底，它那个插销，在锁到底的时候，这边也要按压这个插销加入按压。然后敲一下，这个先再放松一点点再放松，让它有一个空隙比较好对准插进去了插进去插进去插进去，先插进去，确定了插进去再敲然后就进去了
然后这个地方哈，它就可以这样调整，有没有？这个微幅的上下，因为那个弹簧钉住那弹簧钉住，所以它才会上下这在调整那个准心上下的罩门上下的那这个部分就好了。那选择一个内红点这个部分就这样，然后选择一个内红点选择一个内红点装上这个轨道是20 mm 的所以市售的内红点都可以使用玩具枪玩具枪用的内红点都可以使用好来这样就好了整体上就这样好，以上商品如果有喜欢的话，杰哥卖场下标即可，谢谢。今天杰哥来为你们测试的这一把是台湾 WG 伟刚所制造生产的型号为708左轮手枪CO2 的版本CO2 的版本。那我们教各位如何装这个 CO2 瓶先把这个握把片往后推然后将这个螺丝顶螺那个旋转逆时钟方向旋转到底，然后放入 CO2 瓶斜斜的放入进去，然后再将这个锁螺锁到底顶住了你顶住了就会有感觉这有一个手感的感觉那顶住了之后就准备快速旋转啜一声，有没有听到？啜一声就刺破嘴刺破刺破嘴刺破就是已经完成这个装这个 CO2 瓶的做那个程序了然后将这个握把片推回那这个杰哥已经有装好这个弹壳了弹壳也装好 BB 弹了我们准备了这个保险保险的部分往右往右的方向往右的方向是保险是保险所以没办法搬动中间就是击发再往前推就是将弹轮转出将弹轮转出好来我们射击122.4 145.8 160.2 168.9这个水那么强131.0 131.36发了这没子弹了我们把它倒出来然后再装填另外6颗装填另外6颗按压这样然后来128.6 132.6 133.9 136.6 132.5 129.9刚刚可能杰哥放太近了这个测速器因为它喷出去气体太过于强大测速器干扰所以打出来的不准了我现在没子弹的状态，我们试试看你看没子弹它也可以打出294所以你看所以这个气体会干扰到测速器所以前面6发是不太准的后面有抓到诀窍我们抓比较后面再射击有一个距离射击就不会气体喷出去就不会干扰到测速器那整体上这把枪的测试报告就是这样喜欢的话杰哥卖场下标即可，谢谢。